明明按时吃药，痰液却越来越粘稠。一位张阿姨的用药经历引发了我们的关注。她坚持用热水送服安宁派长荣胶囊，结果药物功效几乎为零。这个案例暴露了多数人忽略的用药细节。特殊剂型的药物对服用条件极其敏感，首先成分特性决定了服药方式。安宁派3大核心成分各有禁忌。第一，桉油精，它会在40摄氏度时就分解，必须低温保存。第二，柠檬烯遇胃酸就会失活，需长荣保护。第三，阿法蒎烯在 pH 大于 5.0 时才稳定，需要避开胃酸。这些特性决定了安宁派长荣胶囊必须整粒吞服，任何破坏胶囊外壳的行为都会导致药物失效。其次，水温是疗效生死线。实验数据显示，凉开水肠道释放率达100%，而在温水条件下，药物在胃部提前分解，疗效仅存32%。在大于60摄氏度的热水中，药物成分会失活，有效率跌破10%。所以凉水送服是保持长荣1完整的关键防线。最后，餐食选择暗藏玄机，服药时机直接影响了胃酸环境。餐前30分钟服药，胃酸 pH 在 1.5 到 2.0， 长荣1通过率达100%，药物可以在肠道精准释放。而餐后立即服药，胃酸 pH 大于 4.0， 85%的概率会在胃内溶解，药效损失超 80%。总之，服用该药必须遵循3大原则：第一，整粒吞服，不破坏长荣1；第二，凉开水送服，避免高温；第三，餐前半小时空腹服用。错一个环节，疗效都可能大打折扣。正确用药才能让安宁派充分发挥疗效。